环球网等媒体报道了朝鲜试射洲际弹道导弹的事情。长期以来由于偏见、傲慢以及信息的不足，外界普遍低估了朝鲜。其实他们有很高的水平。欢迎来到张明观察。朝鲜成功试射了新型洲际弹道导弹火星18。其实，在今年4月份的时候他们已经成功的试射过火星18了。在当时呢，根据当时的这个射高和射程这个计算之后美军就认为这火星18它最大射程能够达到1.8万公里左右，这就能从朝鲜直接打击到美国本土。咱们回看这些年朝鲜的各种弹道导弹发展的其实挺快的，而且呢相对还比较顺利，就用很短的时间就把战略弹道导弹发展到了世界比较先进的水平真是有点让世界感到震惊而且呢这个也就让很多人感到了不解，于是各种猜测和分析就出来了，认为这个朝鲜能如此之快的发展弹道导弹，一定是某些大国提供了技术，甚至都有可能直接提供关键的部件，否则你说那么落后的朝鲜怎么能搞得出来呢？这其实就是一个认知上的误区了再加上固有的情绪化的偏见咱们要是追溯起来说这要往历史上来看朝鲜半岛这个地方它是当年不是被日本给侵略了吗？日本想从这个地方想扩张到这个大陆地区就从这个朝鲜半岛就上来了而且把这个地方开始殖民。在殖民的同时呢，也给朝鲜就带来了一定的工业基础。而到了苏联时期呢，朝鲜就依靠着苏联工业化程度提升的很快。其实大家注意一下现在朝鲜里边的铁路里程还是蛮厉害的。但是这一点上来看，它其实有一个工业化的一个底子，同时也有那么一帮人你像这个朝鲜这个工业化程度工业发展不错的时候呢，这南边的韩国你还真不怎么样呢。所以说这个朝鲜它并非是一穷二白，有相当的底子。咱们具体到火箭技术苏联和俄罗斯确实它提供过一些，但是并不是全面系统性的这种技术上的援助。朝鲜呢还是靠它自己的力量给搞起来了。你再说了就算是说咱们假设说谁给了你全套技术，如果你没有自己的这个底子和能力来承接的话，你照样搞不出东西来。你要是不信，你看假设说美国把全套的 F-35的生产技术生产制造技术都给了你印度你看那印度能不能搞出来？说起这个朝鲜的弹道导弹，它的具体型号它反正是搞成了，但是也不能说它是太先进。但是通过它整个的研制过程，我们可以看它在这个研制过程中的这种管理水平，也就是我们常说的项目管理，还是非常先进的。朝鲜呢非常善于抓住这个主要矛盾有主有次，它快速的对火箭进行了迭代。特别是我们去观察他们在失败的时候的态度和行动，就可以看到他们这一个系统性很强，也非常的理性。咱们说这个火箭航天这一摊子，这是人力物力消耗非常巨大的事情，需要做出非常精密的细致的规划，然后呢按照这个节点往前去推进实施。这个呢不光是你有多少人花多少钱那个事情，更要有专业的人员和优秀的管理技术。那无可否认，朝鲜在这方面看样子是做的是很好，这优秀的项目管理也就造就了现在朝鲜所取得的这些成就。我们再回过去看一看说这个你看美国当年这个北极星导弹项目，还有我们中国的两弹一星，以及苏联的东方计划，这都是优秀的项目管理。咱们没必要去吹朝鲜什么，而且朝鲜呢也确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地方咱们去吹，是吧？但是呢，我们在观察、认识外部世界的时候一定要尽可能先排除固有的观念和外来的这个洗脑，才能看到实质性的东西，才能建立起我们自己正确的三观。